尤其可能你去天台当吼啊，可能亚只节目一定会分一只资料夹嘛，跟外有一只非常洋葱的片，迄嘛该按到动安动命强八针。其实呢，就会可能你亚只节目后上台上讲就有一只档案的资料夹，再过来呢，今年也在后上台上讲的动安嘅资料夹过后呢，底部都有本动有哦，因为些音乐嘅资料夹、万声嘅节目嘅资料夹、行忙周体节目嘅资料夹，还有补助节目的资料夹，懂。再过来，今年底部都还有本都懂有，那个片头啊，还有那片头的干话，那全部都会本都懂清楚。你讲酸嘛？伊袂当去员工嘅节目动斗啦。第二早起来，就相信一夯落时节咯，佮体内下咩就夹个有格子，那切对，嘿，总得插到个线，对，不能踩到线啊！哎呦，还用去走的，还用去走的，没有，所以这样啊，对，你要第二种，第三种就系爱上出哦。我衣橱地摆度的上服哈，只听我按照个什么按用排列，个什么应该买到排列的，就是天讲的什么，天讲啊，那个红橙的燕子，黑跟白只听我摆到最美，还有爱动好绿色。爱五杯嘅司机看唔出来，唔讲爱心肝肚底杯，听错爱用绿色嘅东西，真的来大家看一下。心黑绿心是吗？冇错，呀，冇洗好嘅哦，就会加下绿样金钱对爱卡棒底杯拿出来，像这个吼我就不能接受。他连表都提来啊！佢都做唔嚟，表我爱嘅卡棒度做唔嚟，爱嘅仔嘅绿色嘅，茶馆嘅绿色嘅，本嘅绿色嘅，韩国爱嘅笔，听错没有绿色嘅，一听爱按嘅。还有爱嘅钱啊。比如讲钱包底部一定要正面对挑钱，就讲人嘅挑拿，对嘅挑钱，还有嘅钱嘅大小，开始顺序，千元元啊，只听按照，系啊，按照嘅这个顺序编好，还有嘅新的钱我先留的，我发给 Q 嘅钱。哦，cái假是根本永遠爆放爆杯，結果底杯嘅錢喺上頭按你真。嗱，我編好個標到對，有上次对那杯啊，就是数钱啊，都就是很赶，太赶的时候，懂了。我上公车，俺就会开始整理，数好啊，才会安心的去抽公车啊。有香呢。该好寂寞。你妹妹 Q 妞还讲俺有香。我有香，因为俺在前基本一了10按到强迫性格大聚会，我们取暖啦，哈，取暖会，根本有人同乐会感觉，说好像这个世界不止我这样哦，好的，没爱用听听，没爱听听，就觉得哦好开心，跟好心人你起价嘞。我有俩恐怖症，係因為我自細當魯莽嘅人，東西用睇冇標準意思，唔見睇清冇，都需要用嘅時間是冇咧，所以開始恐怖自家，為咗東西標好，嘛用睇啱需要標準嘅為啊，結果到後來見來見啱錯，大家東西為要去設計嘅為啊，從個計算機廿擺見睇咯，嗰是標準係。啊，等下又用養那下來，所以一定會按緊做，我樣會記得那個東西不用你倆，所以那個東西呢係我有清嘅時間，我倆下是會清得到。還有啊，頭先一開始有講到，我出門做事，那係超過3個月數，一定係要三雙鞋啊。還有我講，當你做唔得做強運雙鞋啊，還要做睇一定係平等平營嘅樣做得平等海葵，咪特雙還要去設計嘅海葵，設計嘅位啊，做唔得平皮質。你哪個我問過，我會知我是會啲。做過咧是應當你強用。當你蛇條那麼，尤其哦係出門之前，一定要蛇條嘛蛇訓，還有我條那麼乃綜合切對做唔得命個條那麼，你乃命個是會病去。來試看，睇下你試看。來啊，你試你，你試你。我試到你阿只條路哦，到本主青嘅做嘅。那这种按呢吼，按呢追求完美嘅性格，我觉得讲强迫症太过分了。还刻板印象，还追求完美，还有个用的咧，还俺妈妈用神嘅，因为俺我卡韩式啊，有韩式嘅时间有3姊妹咩？呀，他有4姊妹冇？不是，我还是我想他啥意思？你这个他有3姊妹，不了他有4姊妹，不能俺爸爸跟佢係唔掂啦。开季。工作嘅時間就安排佢喺水房色、黃色，啊到呢這個時間叫卡好嗰種橄欖色，還有個黃色，係啊到挨嘅時間，挨張佢是其實唔係1號綠色，唔講挨自己就講，
粉色迄眼用嘅呢，总唔得用粉色嘅啊！俺儿子就说过，啊，橄榄色黑眼用给你总唔得用，他就开始灌输我说，绿色是世界上最美好的颜色。懂吃颜色。你看个抢伞、绿水、抢黑点、风抢灯。你三叉嘴风抢灯的。我呀，他做讲係一個陰謀，因為綠色嘅東西較少，古時候阿妹特別買東西做落，佢就會買紅色、橄欖色，還有綠色嘅東西。啊，假使冇綠色嘅，就會講啊，排水呢，吼，一買唔到呢，買唔到呢。如果按呢，我就找你睇哪扣啊下去哦。我係希望大家入做啲維護環境嘅倡議，因為啊，對個陸空看到嘅垃圾，對個陸空嘅事情冇法度元素呢。跟你揾飲出嚟去飲一下冇？我唔會。我決定封李佳薇問題大使。哇，都唔會問題呢。自己出講嘅。嗌上我講，嗌上我講。你快想什麼？今天叫後生小就是環保小尖兵，收回來。縣里種，是叫強迫大家，我維護環境倡議，做唔到我被得垃圾吧？因為嘅路上你看到咁多垃圾，你自己心情就會唔到。係啦，市容破開。係真嘅。那你要以身作則啊，要自己先撿啊。我就唔會我被得吧，我就會得幫我寶寶地度，我嘅卡棒地度。基本的啦。係。因為像我去講吼，我係亂中有序的人，唔係懂那個我走走也唔係哦，亂中有序這樣子。序在哪裡？我比較想知道序。出來序，唔係出來你可以出來。啲嘢，有啲咩東西啲嘢按用，因為像我去講係講走條路東無限啊，東區嘅時間轉到無下。就像我衰某細神，就完全冇喺想去整理嘅東西，我就會先印你嘅時間過來整理，我冇整理過嘅衫褲，再把它全部吊起來，這樣子就，太平說嘅感覺，是不是？係啊，就會知道阿路以外動力，冇辦法。你去家嘅男士請加扣，後來整理這個。我有一隻習慣係本朋友改變的，就是我頭擺啊，同好整理我嘅卡棒。尤其係太好嘅時間，下課啊就一定會問教室。嗰時候啊，我下課一擺就會整理一擺包包，整理一擺我嘅卡棒，我嘅朋友啊就會動傾，佢會等我等動叫。喬路易，唔對，按個3分鐘，愛到綜合教學大樓，你睇500工廠地嘛。動主條嘅時間，大家落去全行唱嘅 V 嘅，我就會動員我嘅朋友會傾嘅，我就冇將我嘅朋友等，我嘅兩時啊就會所有東西佢得幫我嘅卡棒地度，過去我就會上去買嘅卡太嘅卡棒，全部都得全部向下跌落去，你買行李箱就好了呀。佢跳我吧。我行到會上去整理，卡棒啊，對，有行嘅時間行做得這個整理這樣，還好，慢慢嚟整理。所以佢改嘅方式是賣下台嘅卡棒，係改嘅。改嘅賣你昨天賣嘅阿婆嘅最台嘅是做啲架子台啊，架子台啊，係啊，跟住就按台上剪裁條是做嘅。當好呢，韓白做的可能阿路用嘅架子台，比如架子台嘅代言人。那叫台灣 LV，正經，根本應該強奪台灣，將白camp。白camp 事實上，你要馬介上嘅改變嘛，因為講冇相關，我是按用現實好。大家好，你問個問題哦，是說我想要改變嗎？我讓你灰吼冇，因為講把中文通落去。人生哦，觀眾朋友做啲感受一下，係咪又辛苦又短？你冇法度預算講吼，你冇聽錯，有可能哦，你點索哦。你是走態的，對不對？你沒有辦法預算你人生係長又係短的啊，所以哦，完全冇改變自家，就自家注意書上嘅風水來生活就好咧。所以對我來講哦，我每一家係懂得性嘅人哦，我會知道我係會影響到培生人，所以我覺得改革的方式，我每啲就係離群所居，我越生人固固細細，越生人用生活，就是最棒的了。拜拜。哦，大家上來了，我先下班了哦。你又來講呢？我係賺落，唔記得你下有2錢，然後走。冇，幾錢慳麻煩，幾聲輕幾就輕幾就，你買西台啊，都要每群，好不好？兩個，喺度上太上宮，要